洪家慧率儿拿联络簿到小巨蛋签名，祝分手快乐。黄家千台下哭到掩面。小巨蛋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我忘了告诉大家，我是彭佳慧。金曲歌后彭佳慧10月1号暌违5年再度公诞，最近正在和夏克立打离婚官司的黄家千低调现身，彭佳慧特别在台上清唱分手快乐献给他。虽然最近有点低潮，不要忘记我们都在，我们会陪你。我第一届金曲新人奖入围时，他跟我一起入围，希望黄家千可以继续唱歌。苦屁啊，有志者事竟成，你看我变多漂亮，有一天你也会变漂亮的。低调戴着帽子的黄家千掩面拭去泪水，低着头双手比赞回应。帅，你妈妈谁呀？怎么生那么帅？你说你很帅，毕竟这是你第一次演出，为什么你会答应？妈妈的礼物。你要不要告诉大家你的礼物是什么？还有什么想要跟大家说的，或跟我说的？可以帮我签联络簿吗？
只缺 CD 耶。还有吗？那你什么时候回家？等我唱完呢。哎，可以抱我一下吗？好。真的假的？今天是。